你们两个功课写完了没啊？快写吃饭哦！小宝宝，现在吃饭吗？小心！你怎么写那么久才写这几个字啊？哈？我不知道哎。你是要等哥哥写完帮你写啊？不行哦，哥哥写字又好又快。我不管，等下吃完饭啊，再给我慢慢练习，有没有听到？
叔，你还好吗？别吵人家啦，大猩猩每天都很吵。你才吵嘞，我又不想跟你讲话。难不成你想跟功课第一名的小卢当朋友吗？先别笑啦，你那个今天老师就要来考试了，你也回你的位置去。客气，这是我们啊应该要想到的，只不过我们也还不是那么确定小新是不是过动了，所以可能要麻烦妈妈带小新到医院去一趟。对啊，也许是我想错了，还害子佑老师跟我白忙了一场。快别这么说，希望啊是我们多想的，有帮到小新比较重要。好，谢谢老师，那我先走了。嗯，拜拜。慢走。小新，你又把客厅弄成垃圾场一样，不是跟你讲过要物归原处吗？我有啊，我只是一时忘记而已啊。忘记？忘记？你等一下忘记带铅笔盒，等一下忘记写作业，成绩那么差。小友，你是顾着玩电动，没有听妹妹啊？我有啊，沙地老师没爱听的。肚子饿了吧？你不是很爱吃布丁？布丁很好吃。哥哥也不笨吧？我当然不笨啊，可是你的叫声真的很恐怖哎，就连大蜘蛛、小蚂蚁都把你给吓死哎。反正我也不喜欢大蜘蛛、小蚂蚁，他们都长得好可怕啊。不过我喜欢哥哥哦。可是我好像一生气就会这样哎。对啊，所以妈妈才说明天要带你去看医生呢。嗯，我才不要去看医生嘞，看医生都要打针吃药，我也不要去学校，同学都不跟我做朋友，而且功课又多又难写。在那个心理师那边做的心理评鉴报告已经出来了，然后刚看过了。那根据心理师的行为观察，还有做的结果，跟老师跟妈妈你们平常的行为观察，我们确定小新就是一个注意力不足过动的孩子。
老师也这样怀疑。吃药吗？那你先不要紧张，过动儿不一定都要吃药的。我们家长啊，要先了解过动儿是什么。那在家里啊，好先用一些行为改变的一些策略，帮助小朋友去改变一些坏的习惯，养成好的习惯。那另外呢，也要跟老师沟通，老师了解他之后，就会有一些相对应的一些措施。有需要的时候也会找辅导室请老师来做諮商，那如果真的没有办法，我们这边也可以安排心理諮商、所以这需要各个方面的配合，包括学校、家长还有小朋友本身都要一起努力。那我要努力吗？当然啦，你要努力哦，妈妈照顾你很辛苦的。可是我等一下就忘记了，你可以提醒我吗？好，我提醒你的。确定吗？今天要是扫大一样，你就不能够开窗户看星星还有月亮哦。我知道啦，我已经很努力的检查三遍了。有点小心吧。对。来，这边坐。正确老师要我来找你，他说你有交到好朋友的办法。小新想跟谁做朋友啊？我想跟比我聪明的小黎做朋友。没问题，以后啊，你每天来这边帮老师一个忙，每帮一个忙，老师啊就教你一个秘诀，好不好？不过同学都说我越帮越忙。没问题的，老师的忙啊都很简单哦。小琪，你看这里面是不是有很多漂亮的积木啊？对啊，很漂亮耶。你帮老师一个忙，帮老师啊把十个黄色的积木挑出来好不好？好啊，不难嘛。加油，再五个啊就算是帮老师一个大忙哦。还有嘞，小琪这边还有啊。很棒。没关系，慢慢来。这边还有一个。再找看看啊。对。这边呢？耶！谢谢星星。下次我还要再玩一次。没问题。你想玩几次啊？老师都会陪你。小新，你不是想知道老师的秘诀吗？来，秘诀啊在这里。你拿回去放在抽屉里或者是桌上，然后啊常常拿出来提醒自己，这样啊就会比较容易成功哦。谢谢月月老师。不客气。小鹿，小鹿，要干嘛啦？你要抢我的扫把吗？不是啦，我上次也没有要抢你扫把，我是想说你手受伤帮你扫嘛。我都说不要了，你就开始抢我的扫把。我不懂啦，你为什么不给我扫把？我是真的怕你手不舒服啊，扫地很累耶。你没有大声干嘛啦？你现在到底又要干嘛啦？我忘记了。哦，我是要请你帮忙啊。帮什么忙？那个下个月的跳舞表演，我想请你教我跳舞。好了好了，我还要扫地，要考虑考虑再跟你说。我要Thank you.
东西，我们怕漫画最后找不回来。这件事情老师可以帮忙哦。小新的记性不好，我就写下来帮他记得，每天提醒他，这样他就不会忘记还东西啦。那你那本借我这本借，你明天要还哦。明天要还他，我也帮你记住。你借他的也要还，我帮你记住这个。老师，妈妈说可以把每天的事情都记在上面，这样我就不会忘记了。小新自己也很努力哦，大家一起帮他哦。好。上课的时候才可以跟同学讲话。那我可以换到比较靠近老师的位置吗？这样我就没机会跟同学讲话了。当然可以啊。老师，我的位置很前面，可以跟他换。小信，老师不是有教你秘招吗？要不要试试看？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